正所谓蚂蚁拖蝗虫，齐心合力。在辽阔的非洲大草原上，两个部落明争暗斗，各立天下。然而谁人能想象，本是水火不容的花豹和猎狗，竟为了饱餐一顿做起了盟友，并且两人相处十分友爱。这只中等体型两岁多的公猎狗名叫东尼，孤苦伶仃的他生活并不如意，前不久刚被部落女王驱赶出来。东尼作为家族的编外人员，面对共享盛举之时，他只配在一旁放哨，根本没有参与进食的机会。即便自己饥寒交迫，东尼都不敢迈进一步，只因他是猎狗女王眼中的头号冤家。而当下的他要开始独闯天涯了，东尼为了活命被迫割爱，远离家乡，跋山涉水奔赴60多公里的行程，来到河对面的陌生部落。本以为接下来的日子会舒适些，谁曾想东尼刚踏入境地，就被一群名叫野犬的愣头小子盯上了。只见他们蓄势待发，神情凶煞，刚一照面就给东尼来了个下马威。他们九人将东尼死死包围，对着他又吼又咬。正所谓36计走为上计，东尼深知自己无望胜利，只能撒腿逃命。经过一次惨败后，东尼便决定重整士气，寻求一片没有非洲野犬的境地，开始苦练神功。然而东尼万万没想到，此处宝地不止被他看上了，不远处还有一个和他同病相怜的盟友，那边是不久前刚被野犬赶上树的花豹。这只巨型花豹名叫马赫利，二人同处一个屋檐下生活，今日未见，来日注定会打照面。而此刻激火烧肠的东尼正专心啃着那块干巴巴的肉皮，只见他大嘴一张，肉皮就被他瞬间消灭。然而正是因为自己灭食太快，才导致肉皮在肠胃中无法消化，卡在喉咙中。只见他面部狰狞，费力地将肉皮吐了出来，但为了补充体力，东尼只能将被唾沫泡过的肉皮再次吞了回来。毕竟眼下情况特殊，自己觅食不易嘛，也只能委曲求全地活着了。而另一边，马赫利生活的也是不尽人意，他虽然时常捕猎，但并非次次中奖都能将其成功逮捕。一番出动过后，马赫利便决定保存体力，待天色渐晚自己再发动攻击吧。不得不说，花豹和猎狗还是有些共性的。此刻的东尼正四处踩点寻求猎物，由于自己多年未能饱餐，所以在今晚他只能成功不能失败。就在东尼踌躇满志的时候，突然不远处的赤岭吸引了他的注意。即便天生存在短腿缺陷的东尼自知自己不适宜冲刺，但他的耐力可是无人能敌的，只要穷追不舍耗尽赤岭的体力，那么他离成功就不远了。可东尼万万没想要，越是在关键时刻越出现第三者。就在赤岭在水中狂奔的时候，一只河马却突然冲了过来，非要分一杯羹。这下好了，赤岭遭遇三重埋伏，一是河水中的锯齿鳄鱼，二是左侧的大河马，最后是在岸上等待他的东尼。只见赤岭在水中四处蹦跶，不知该逃去何处。就在他思考的空隙，鳄鱼灵机一动将他残忍拖进水中。就这样，东尼在岸上两眼巴巴的望着即将到手的肥肉被人霸占。由此可见，今天对东尼来说又是一个吃空气的日子。随着夜色降临，东尼依旧在林中穿梭，只是这次他学会了转换技巧，先是故意引发骚乱，随后再发动攻击。不过这完美的布局需要的是同伙作案。就在东尼焦急之际，他偶然间发现了正在巡视的马赫里。东尼猜想或许他会伸出援手，毕竟此刻的他正在等待猎物出现。东尼单从马赫利熟悉的动作上就可看出他似乎很厉害，更何况花豹和猎狗的捕猎方式还不同。对于马赫利来说，他们只会对独处的猎物下手，并采用逐渐逼迫的方式。这时东尼灵机一动，见时机成熟，算先制造了骚动。马赫利也很上道，掐准时机直接扑了上去。就此他们二人暗中合作，将猎物死死咬住。东尼为此倍感兴奋，甚至喜出望外，完全忘却了身旁的马赫利，直接上前对着猎物开吃了起来。马赫利见状万分生气，本是属于他的家园，他的圣物，为何这只死狗要横插一脚呢？莫非是想要独享？如果按常理推断，花豹却不是猎狗的对手，可眼下马赫利显然已经被东尼激怒，丝毫没有畏惧之意，决定撸起袖子决一死战。两人在一顿狂扯后，最终还是马赫利险胜，将猎物果断带走，并拴在树上准备开启饱餐一顿。而首战告破的东尼只能愿赌服输，祈祷马赫利挂上树上的肉块能够掉下些供自己尝尝鲜。只可惜太阳地里望星星，白日做梦，作为捕猎老手的马赫利怎会掉下残渣让他人得逞？然而对东尼来说却是万分残忍。于是他抬头看着悬挂在树梢上的食物，便决定试试采用跳高的方法，可即便自己怎么跳远都未能尝到甜头。无奈之下，东尼只好在树下死死等待，祈求赶快掉下块碎肉。眼看着一天即将过去，东尼最后盼来的却是马赫利。他深知如果自己想要填饱肚子，仍旧需要马赫利配合他捕猎，但眼下的困境是马赫利丝毫不想在此时行动，只因他刚吃饱，
目前很需要消化休息，可东尼却像个赖皮膏药，在马赫利面前不停地来回踱步。谁料正是东尼的来回转圈，竟引起了羚羊的出动。马赫利见状当即起身，他不愿放弃这绝好时机。随后东尼发出嘶叫，吓得羚羊频频闪躲，很显然二人是要重搬昨日策略。东尼仅听马赫利的指令，绕到羚羊的身后，而至于马赫利则是踏入最佳作战区域。之后东尼在不断吼叫扰乱视线，果不其然，羚羊只顾探寻猎狗的叫声，却未能发现暗藏身后的花豹。此刻马赫利正前行在暗处等待时机，伴随着最后一声嚎叫，马赫利触动了，他脚踩风火轮，纵身一跃便将羚羊咬住。经过又一次的合作，两个本是互相绕道的动物竟破天荒的成了盟友，踏上了合作共赢的道路。好在马赫利懂得分享，没再独享食物。就这样东尼历经数月终于能够大吃一顿了，为此他万分感谢同伴的帮助。久而久之，两人的相处也上升了高度，从最初的结盟转变成了忠贞友情。接下的日子里，东尼依旧很是烦人，只要饥饿他必会前去骚扰马赫利，对他各种软磨硬泡，祈求马赫利去狩猎。一旦大佬出山，东尼就会回归原位做好辅助。见羚羊专注躲避猎狗时刻，马赫利就会背后偷袭。事实证明这种方法很可行，以至于人人都举手表决应该给花豹改名为猎豹。只可惜二人在一起举杯同欢的时日并不能一直安稳下去。这天正在休息的东尼似乎感受到了危机，原来不远处的野犬追了过来，东尼见状直接逃窜，而马赫利则是爬上了树。虽然树上是很安全，但这毕竟不是长久之计，因为非洲野犬会在树下苦苦死守，直到马赫利饥不择食之日等着他主动投怀送抱。东尼似乎看破了非洲野犬的套路，于是故意现身用自己做诱饵转移他们的视线。就这样东尼以一敌十，为马赫利赢得逃跑时机。等到非洲野犬体力耗尽，东尼便瞄准时机撒腿就跑。虽然野犬一定会跟紧其后，但只要能搭救同伴，即便东尼被咬得遍体鳞伤也心甘情愿。好在东尼耐性很好，足足跑了20多公里才甩开非洲野犬。谁料就在他准备往返寻找马赫利时，东尼突然停了下来，像是嗅到了什么熟悉的气味。走近一看，东尼才发现原来是同伴正在啃咬长颈鹿。这时东尼突然萌生了一个想法，或许和同伴在一起才是最安全的。很快猎狗们就发现了东尼，在家族老大的带领下抽掉几人朝东尼走去，剩下的留下原地待命。好在东尼懂得看眼行事，一番低头哈腰下来，母猎狗大方将他收入。可即便这样，东尼依旧难逃命运捉弄，他还是家族中最卑微的那个成员，但为了生存这是最好的办法。只要猎狗女王同意，他和大伙一起用食就可。至于马赫利，他还是同平日一样独自占领宝地，做自己的王者，继续踏上独自狩猎的道路。不过一反平常的确实，如今的马赫利只会选择在地上进食，似乎像是在怀念同东尼在一起的日子。其实这本是老死不相往来的一对敌家，但为了活下去，两人竟会选择合作共赢。都说动物也懂感情，其实此话并不假，因为作为草原上的生存者，唯独活着可以让他们感受万物，见证精彩。